与此同时，英国伦敦街头的人们都在口口相传，大海盗头子杰克斯派洛落网了。而今日就是他最终审判日。当狱警揭开头套时，所谓的杰克竟是大副吉布斯，而审判他的法官也不是别人，正是我们敬爱的杰克本人。他急忙宣告吉布斯免除死刑，改判为无期徒刑，随后退下了法庭。原来这是杰克的救援计划，他已经买通了车夫，准备带吉布斯逃离伦敦。在马车上，吉布斯说自己听闻杰克正在伦敦酒吧招募水手，于是就前来投奔了。杰克立刻否认，自嘲现在连条船都没有，何来招募水手之事？但既有人冒充他，那此人必定拥有船只，或许咱们可以把他偷过来，如此一来，不就能继续找不老全了吗？说着，吉布斯从杰克怀中取出藏宝图。Last I heard, you were hell-bent to find the Fountain of Youth. Any luck? 杰克迅速夺回地图，并向吉布斯保证，他定会找到不老泉的，你就放心吧。这时车停了，他们刚一下车，就被卫兵团团围住。原来他们被车夫出卖了。好家伙，一趟活给你赚了2份钱。